各位亲爱的家人，全世界的兄弟姐妹们，大家好！我们继续来向大自然学习大智慧，重新来认识动物。这一节要跟大家分享的是牛、马它们的心声。欢迎大家进入大自然大学堂，来向大自然学习大智慧。真的，大自然的奥妙，动物、植物的奥妙，远远超越现在人类科技知识界所了解的范围。希望大家重新来认识，欢迎大家进入大自然大学堂。好，我们来看大自然的震撼教育，重新认识牛马。牛心声，我们希望对人类耳提面命，就像面对孩子需要不断的叮咛一样。你们看看我脚下的花，在这个季节里，我们欢悦地享受群山的怀抱与美丽的草原上的花朵。大自然是这样的照拂着我们，这样清新的空气，这样神圣的气氛，就像在天堂里一样。从久远以前，我们与人类就互相依偎，我们像慈父慈母一样的看顾着你们，为你们生产粮食。那种陪伴是一种非常宽厚的爱，庇护你们，爱你们，我们是非常非常爱你们的。我读这些内容，我是很有感应的，觉得牛他们的心声透露出来，然后他们传递出来的就是我们希望对人类耳提面命，就像面对孩子需要不断的叮咛一样。站在牛马他们的立场呢，他们是觉得人类就像一个不懂事的小孩子，需要他们来陪伴，需要他们来呵护，有时候需要做一些叮咛。对牛而言，你看呢，我们就是真的就是活在一个天堂的世界里呀。在久远以前，我们与人类就互相依偎，我们像慈父慈母一样的看顾着人类，为你们生产粮食。你看啊，那一种陪伴是一种非常宽厚的爱，庇护你们，爱护你们，我们是非常爱你们的。可是人类是用什么态度在对待这些牛马呢？所以这就是人类的问题。像前面读这些内容我是觉得说，因为我感受到的牛马他们的心声就是这样。在我的心中，牛马他们绝对没有比人类低，不是畜生，他们是人类的贵人，他们是在帮助人类。以前我就认为他们的心灵品质是比一般人类要高的，他们不争名不夺利，不勾心斗角，不会去设计陷害，埋头苦干，默默为人类奉献付出，这种心灵品质那都是要蛮高的。结果当我看到这些内容那跟我心中所理解的是一样的。一粥一饭，当思来之不易，不错，当思来之不易。但是我们一般教育都只认为说，你看啊，农夫啊，农民啊，人类辛苦工作啊。但是这一头牛，它的奉献付出，我们有把它抬到跟人平等的位阶来尊重它吗？有没有？没有。一般人类是没有的。呵斥他，命令他，只要稍微不合人意就鞭打他。所以当我以前看到为什么还有人一直在责备牛马怎么样，说他们业障深重才来出生牛马，但是我不这样认为。我们来到地球之前，发愿要帮助你们，
我们知道来到这里很劳苦，也知道会受到残忍的对待。要知道，这种发愿是很大的愿力，不是高等心灵品质是办不到的。你看这是鸟传递出来，要让人类了解的心声。当我读到这些的时候，我觉得，对，我的感受就是这样。他们知道来这个地球，人类的态度是什么样的态度，也知道会忍受到很多残忍的对待。就好像明知这个是很艰难、很辛苦的路，那他们愿意下来的这些动物呢，他们的心灵品质都要蛮高的。问我们自己，如果是你的话，你愿不愿意？问我们自己，你看来这个地球帮助人类，有没有领薪水？没有。没有领薪水。有没有住的比较舒适豪华的地方？没有。没有。有没有被平等的待遇尊重？没有。没有。所以他们是被差别待遇，被人类这样歧视，默默的奉献付出，没有领薪水，然后又随时可能被鞭打，有的到后面还要被杀。我觉得牛马他们都是我们人类的贵人啊，为什么人类是这样在对待他们？我觉得有必要那为他们做代言人，讲讲他们的心声，也希望人类重新来对待，不只是重新对待牛马，也重新认识动物，重新认识植物万物啊！你看这个就是一般的常态。农夫一边扶着犁，一边就是拿着鞭子，随时就是要打这头牛啊！你看看我的爱，这爱里还含有着天地对人类的期许，众生们对人类的悲悯，他们全部都对人类有一种宏大的期望，像是无限耐心地等待着，也期待着与人类成为和谐的一家人。所以他们是人类的贵人，是来帮助人类，所以出生为牛马不是他们的问题，不要把他们认为你们就是业障深重，你们要来还债。像这样的话，人类就不懂得感恩，所以这种认知就错误，界定是错误。我们要看到这些牛马，他们是人类的贵人，他们是我们的好朋友，来帮助我们，无条件的帮助，没有拿薪水，没有要求各种待遇。所以他们这样的对待，你看这个就是对人类都有很深的悲悯跟期许，希望人类能够提升上来，希望人类能够懂得跟万物和谐相处。这个就是人类心灵品质要进化、要提升的。不要用过去那一种观念，认为人类是万物之灵，然后对万物呢却是瞧不起或是残暴对待。所以这个就是人类要成长、要学习的地方。牛的心声就这样传递出来，我也作为他们的代言人，来让人类重新来认识、重新来尊重他们。希望你们把我们的心声告诉更多人，我们都悲切地在等着，但快要来不及了，因为人类正面临着很大的危机，地球母亲也正在转变。如果你们的认知不改变，意识跟不上，将会遭遇更大的灾难。这是一个美好的机会，难道你们不想变得更好吗？难道你们不想让地球提升到更高吗？我们知道你们不容易想通，因为你们被头脑的认知障碍住了。如果你们能把我们的心声多多传递，
将会像这美丽草原上一样遍地开花。你看哈，这些动物，所以我感觉到他们生命品质是蛮高贵的，他们愿意这样来奉献付出，明知道很辛苦要被鞭打，他们还是愿意来奉献付出。所以我们每个人问我们自己，如果说这份差事这份工作要你去做，你愿不愿意？我们要问我们自己，如果说换个角度，就好像让你填写志愿，你去当牛，在地球上牛这样的角色，然后地球人是这样的在对待这些牛马，他们的待遇是怎么样，要工作内容是怎么样，住宿环境条件是怎么样，然后让你通通都先了解，然后问，好，愿意去的请举手。我们平心而论，这样的待遇，我们有几个人愿意去做？所以前面就有提到哈，愿意下来做的人，他们都要相当的体会，知道这是很辛苦的，所以都是心灵品质相当高的，他们才愿意来这个地球帮助人类。你看这里也提到，因为你们人类头脑被障住了，这些牛马他们是知道，你们不容易想通啊。如果你们能够把这些讯息传递开来，将会像这美丽的草原一样遍地开花。所以这个就是我们人类要重新来认识大自然，重新向大自然学习大智慧。请把我的爱带给人类，请让他们知道我们动物都爱着人类，这是亘古的爱，请不要让我们失望，期待将来在更高的世界见到你们。致上我的爱，无止无尽的爱。牛马的心声，牛马的悲怨。出生为牛马不是他们的错，也不是他们业障深重，瞧不起他们，虐待他们，那是人类的问题。他们是人类的好帮手，理应得到人类的尊重与感恩。我们回到实相来，是不是应该这样？是。他们是人类的好帮手。如果人类正确的认识到位，正确的认识出实相的话，人类是会尊重他们，感恩他们，一样会把他们当作这是我们家庭里面的一份子，我们的家人，用平等心来对待，来爱护他们，不要把他们当作畜生，不要认为他们是欠债来还债，这样的话人类会不懂得感恩。好了，所以希望人类重新来认识万物，重新认识，不管是牛、驴，他们都在奉献付出啊。虽然有时候驴脾气比较倔强，但他们一样在奉献付出。而我们要懂得尊重他们。如果你懂得尊重他们，真的，他们都可以跟人类做很好的一家人。马也是一样，他们都是在帮助人类，所以这是他在帮助人类赚钱，帮助人类。人真的要懂得感恩，不要瞧不起他们，不要把他们认为他们是三恶道。那他们牛马奉献一生，零污染、零破坏，他们的体格比人类壮大，但是他们在这个世界活过一生，有没有污染？没有，没有污染。有没有破坏？没有，没有破坏的。所以希望人类重新来认识万物。这一段我们来看一下哈。看完这个视频，我暖心的哭了。一头牛妈妈和狗宝宝相依为命，它们每天都依偎在一起。天气冷了，牛妈妈让小狗趴在自己身上，就连吃饭它们也在一起。周围邻居感到非常好奇。据主人介绍，
小狗一出生，妈妈就离开了。牛妈妈每天都照顾着小狗，幸福的时光总是短暂的。为了维持生计，主人不得不卖掉牛妈妈。可怜的小狗在牛棚里不断的哭泣，它改变不了母子分离的命运。牛妈妈走后，小狗变得特别孤独，它每天都在门口哭泣。直到有一天，小狗终于忍不住内心的思念，它离开了牛棚。小狗一个人走了很远很远，它最终找到了牛妈妈。牛妈妈见到小狗大声的哭泣着，大家都被小狗感动了，但主人只能带着小狗回家。小狗在主人怀里不断挣扎着。回到家里，小狗静静地卧在牛棚里，它不吃任何食物。主人心疼小狗，于是把牛妈妈又买了回来。小狗看到牛妈妈的那一刻，激动地流下了眼泪。它兴奋地在地上跳跃着，希望小狗和牛妈妈一直幸福下去。给这个暖心的故事点个赞吧。前面是有解说的，后面我们来看比较原味的哈，比较原味的。这只小狗，因为它出生后就是没有狗妈妈，结果呢，这只小狗被这只牛收留下来啊，所以从小就跟这个牛妈妈就在一起，就生活在一起。牛妈妈一样把它当作自己的小孩子，舔它、爱它，让它在依偎在怀抱里，或是到背部取暖。反正这牛妈妈就是把它当作自己的小孩照顾它。这只小狗，它虽然体型小，但是它就是一样啊，就把这个牛妈妈当作自己的妈妈感情很好。来，那现在发生的这一幕，这个都是真实的过程哦，在韩国真实的过程。来，我们来看啊。你看呢，这个就像亲子，但是主人为了生活为了增加一些收入，把母牛卖掉，因为母牛已经生小孩了，结果呢，把母牛卖掉。你看这一只小狗，你看它在哭啊，不但有声音，而且还掉眼泪啊。它希望它的妈妈，它母子不要分离，但是它没办法改变这个命运。主人没有尊重它，然后让他们母子分离。你看它在掉眼泪，在哭，它忍不住了。有一天，它自己就跑出去要找他妈妈。你看。유키야, 아이고 찐이가 이어 알고 찾아왔네. 他那种高兴喜悦，就是自然的流露出来。他希望妈妈能够跟他回去，但是他不知道人世间的现实。他妈妈已经被卖掉了，所以主人只能够把他抱回去。他不愿意。但是还是没办法。回到家里之后，他闷闷不乐。유키야, 밥 좀 먹으라. 不吃不喝。 이거 안 먹고 이 우찌 끼고. 后来主人好了，就把母牛再买回来了。被这只狗感动了，被这只狗感动了，主人再把母牛买回来。이렇게 좋나? 이제 탈락했는데 송아지를 못 팔고 이제 같이 피해야지. 虽然一个是牛，一个是狗，但是他们却没有那些界限，他们却是一家人，而且都是真诚、真情、真心的流露。问我们自己，我们有过这么的真诚、真实、真心、真情吗？
所以人类真的要重新来认识万物。牛马的启示，事实上，牛马他们呈现出来的是，他们的心灵是高又纯净，高又纯。所以出生为牛马不是他们的错，也不是他们业障深重，瞧不起他们、虐待他们，那才是人类的问题。界定他们为低等，那才是人类的问题。他们是人类的好帮手，理应得到人类的尊重与感恩所以希望人类真的要重新来认识万物。你重新认识之后，才能够用平等心来善待。我们真正平等心善待的时候，你才能够看到万物的奥妙，万物的智慧。你不打压他们，不瞧不起他们，他们的生命的智慧，还有他们的能力，就会呈现出来。再来，我们来看野狼跟石虎他们对生态的贡献。因为很多人一提到野生动物、肉食动物，他们就觉得哇，那个很野蛮，所以很多政府呢都纵容去把那些认为的野狼、猛兽把它们杀掉，但是不知道这些肉食动物它们对生态环境的重要。这是呈现野狼它们对生态的贡献，也是要让人类重新来认识。One of the most exciting scientific findings of the past half century has been the discovery of widespread trophic cascades. A trophic cascade is an ecological process which starts at the top of the food chain and tumbles all the way down to the bottom. And the classic example is what happened in the Yellowstone National Park in the United States when wolves were reintroduced in 1995. Now, we all know that wolves kill various species of animals, but perhaps we're slightly less aware that they give life to many others. Before the wolves turned up, they'd been absent for 70 years. That the numbers of deer, because there was nothing to hunt them, had built up and built up in the Yellowstone Park, and despite efforts by humans to control them, they'd managed to reduce much of the vegetation there to almost nothing. They'd just grazed it away. But as soon as the wolves arrived, even though they were few in number, they started to have the most remarkable effects. First, of course, they killed some of the deer, but that wasn't the major thing. Much more significantly, they radically changed the behavior of the deer. The deer started avoiding certain parts of the park, the places where they could be trapped most easily, particularly the valleys and the gorges. And immediately those places started to regenerate. In some areas, the height of the trees quintupled in just 6 years. Bare valley sides quickly became forests of aspen and willow and cottonwood. And as soon as that happened, the birds started moving in. The number of songbirds and migratory birds started to increase greatly. The number of beavers started to increase because beavers like to eat the trees. And beavers, like wolves, are ecosystem engineers. They create niches for other species. And the dams they built in the rivers provided habitats for otters and muskrats and ducks and fish and reptiles and amphibians. The wolves killed coyotes. And as a result of that, the number of rabbits and mice began to rise, which meant more hawks, more weasels, more foxes, more badgers. Ravens and bald eagles came down to feed on the carrion that the wolves had left. Bears fed on it too, and their population began to rise as well, partly also because there were more berries growing on the regenerating shrubs. And the bears reinforced the impact of the wolves by killing some of the calves of the deer. Here's where it gets really interesting. The wolves changed. 刚才这一段，这是在叙述美国的国家黄石公园有很大片的地方都已经形成类似荒凉化、荒漠化，因为那个地方野狼已经被扑灭掉70年了。也就是那个地方没有肉食性的动物存在，结果呢，草食性的动物大量繁殖之后，就把那个地方的植被生态全部都破坏掉，
所以就形成一个很荒凉的情况。当然，他们用过很多方法要去改善，但是都没有什么效果。后面有人提议，我们放一批野狼进去，然后看看情况怎么样。结果呢，没想到一批野狼进去之后，结果让整个生态完全大大的改观。因为当野狼进去之后呢，把一些草食性的动物扑杀部分的草食性动物，然后很多的草食性动物呢，它们也逐渐分散开了。结果呢，那个地方的生态植被就越来越好，越来越好。当你生态越来越好之后，各种动物就越来越多，还有树木也越来越茂盛。结果呢，整个生态环境都大大改善，河流流水蓄水也越来越多。他这里提到的就是说，虽然野狼它会吃掉部分的动物，但是它繁衍造就更多的物种。它繁衍造就更多的物种。人类不要只看到他们吃的这一面，他们吃掉部分，但是它整体的奉献付出，让整个生态环境都更好。所以不要只看到人类想看的那一部分，或是界定他们，就好像把他们界定为坏分子，然后就不断的扑杀他们。大自然的总体设计是很奥妙的啊！我们再来看这一段，因为这个是蛮好的参考资料。石虎，它们也是肉食性的动物，它们比一般老虎体型小，比猫大概2、3倍，但是它们对生态环境的重要。几年来，陈美汀他常常就是一个人追踪石虎、研究石虎，在山上晚上不是常人可以做的。其实石虎它是属于猫科动物哦。我们纵观全世界，其实很多的保育工作都会着重在猫科动物，或者是像其他的食肉目动物。因为猫科动物它算是整个地表上面最进化、最成功的、最厉害的猎食者。那这些猎食者呢，我们在生物链的角度里面，猎食者都是在最顶端，食物链或食物网的金字塔顶端的位置。那这个王者之位，它数量不会很多，但它可以控制下面所有的阶层，像猫科动物或者狼或者熊，它们下面控制的阶层就可能是中小型的野生动物，吃草的，也有一些可能是吃肉的。那这些东西一路控制下来，你看整个食物网的概念一层一层，最基础的一定是生产者，就是植物类的。你可以想见，如果上面这个金字塔顶端这些王者消失了以后，那下面一定会乱掉。这些像是吃草的这些鹿啊、牛啊、马啊，这些草食性的动物就一定会变多，因为没有天敌了嘛。变多以后开始怎么样？狂吃草、狂吃树，那树就慢慢变少，草慢慢变少，整个生态系就会退化。它可能从原本的树林慢慢退化成灌丛，慢慢退化成草原，然后最后什么都没有，什么都没有之后就开始回来了。那个草食性动物没有东西吃啦，那草食性动物慢慢死掉，所以整个生态系就瓦解。所以关键性的这些顶端这些肉食者这些生物数量少，但是它们很重要，因为它平衡了整个生态系的稳定。这一段一样，同样在让人类重新了解不要界定那些肉食性的动物，它们很野蛮、很残忍、很残暴，然后就放纵人类把它们杀害事实上，这就是大自然的总体设计是很完美的。我们要尊重大自然的大智慧，大自然的完美设计。它是万物相生相克，万物生生不息，相辅相成。只要人类不介入去破坏，整个大自然生态各方面万物，它都是欣欣向荣、蓬勃发展的所以这就是人类要重新来学习，重新来认识大自然。肉食性动物，它们是在维护生态平衡，所以同样要尊重万物。好，这一节跟大家分享到这里 ，OK。浩瀚的海洋，江河汇山出
朵花绽放的奇迹，10000年轮回着芬芳的四季。我们属于你，你是大自然。雕像鱼儿属于水，鸟儿属于天，马儿属于大草原。我们属于你，你是大自然。就像风吹拂森林，雨润泽梦田，共存共生才有和谐的家园。